小陈是一名偷渡客，住在香港贫民窟。这里的人不是像小陈这般逃难者，就是底层打工仔。男的还可以干苦力，而女的一般找不到工作，只能卖身给这里的男人赚点吃饭钱。贫民窟的女人除了饿死外，只有2条出路，一种是嫁给当地人，成为名副其实的合法居民，还有一种是找到远亲，让对方接纳自己。小陈本来属于后者，但他费尽心思找到远房亲戚三姑，不想后者却是小陈为大麻烦，只愿掏出几百块钱施舍。小陈虽然出身卑微，性格却异常执拗，他甩掉三姑的钱，愤然离开。你收咗佢啦，我知你等錢使噶啦，係咪嫌少啫？哎呀，個個都話落你，我收咗幾多個啫？離開三姑家裡，小陳走在大街上，他不願賣身，想要找份工作，但由於沒有身份證，他連一份苦力差事都找不到。回到貧民窟，小陳跟着一群打工仔吃着大鍋飯，能有這口吃的，全靠小陳唯一好友霞姐接濟他。霞姐靠賣身度日，賺的錢勉強可以維持他和小陳的口糧。有男人看上小陳，霞姐都會推開對方，然後自己上陣。就算是這樣的苦日子，小陳也沒能過上多久，因為霞姐找到一條出路。小陳問他是不是找到了親戚，亦或是有當地男人肯娶她。霞姐回道：揾食就冇，媽媽生就揾到個。乜你阿媽出咗嚟咩？媽媽生即係魚蛋檔啲女領班啊，橫掂都係俾人玩啊，不如喺魚蛋檔做，揾多啲資本寄翻鄉下。霞姐的離開讓小陳失去依靠。一天晚上，有男人爬上他的床，言下之意不用多說。小陳見此情形只能默認。就這樣，他靠出賣身子，過上了霞姐之前的生活。第二天，貧民窟闖入一壯漢，他向小陳問路，得到答覆後，男子來到一賭場，他叫阿生，是一名泰國華僑，來到香港只為闖出一片天，但現實很快將其打倒。沒有關係，沒有本錢的他成了街頭古惑仔，平日靠着做零工賺錢，沒活的時候，他還會靠着簽署，在賭場賺點小錢。阿生今天和往常一樣，靠騙術贏了錢，走出賭場，他被一群古惑仔盯上。阿生打倒一人，他藏進貧民窟，結果撞到正在洗澡的小陳。察覺到阿生的處境，小陳幫其打掩護。大家嚟試，唔怪呢排咁黑啦。女人沖涼喎，執翻啲錢先。巨男靓女迎來這樣的親密接觸，兩位年輕人內心暗生情愫，他們的第二次相遇也很快到來。晚上，小陳鼓起勇氣，首次來到夜市閒逛，好看的衣服、美麗的首飾，還有各式各樣的化妝品，讓小陳看花了眼。但摸着空空的錢包，他也只能默默走開，因為沒有身份證的緣故，小陳走的每一步都很小心。然而就算這樣，不幸的事還是發生，他遇到了巡邏警察。最近偷渡香港人士增多，檢查變得頻繁，小陳見狀想要回頭，結果還是被警察叫住。如果被發現是偷渡客，他將被強制驅逐。關鍵時刻，阿生恰巧出現。老婆啊，你成晚走咗邊啊？返嚟瞓啦，行啦，在阿生的掩護下，小陳得以解圍。上次小陳救了阿生，現在反了過來，也算是相互報恩了。走在街頭，兩人聊起各自的故事。了解了阿生的狀況後，可能是覺得對方給不了自己想要的生活，也可能是對男人早已失望，小陳內心產生不安。他不顧阿生的呼喊，消失在了大街上。阿生知道現在的他給不了小陳幸福，他心中默默下定決心，一定要賺夠錢後再去找小紅。第二天，小陳在貧民窟街頭洗衣服，隔壁王婆跟他閒聊起來。老人稱自己有一遠親叫做老李，是一木匠。最重要的，這個老李是本地人，且不久前妻子因難產去世。如果小陳肯跟着老李，給對方生一兒子，按照當地法律就能獲得居民證，到時候小陳就能永遠待在本地。王婆的話讓小陳心動了，在這貧民窟裡，既吃不飽又穿不暖，為了一口飯還得出賣身子，這樣的生活，小陳是一天也不想過了。他答應王婆，第二天去見這個老李。晚上，阿生來到一地下拳場，觀看好友烈哥比賽，他下了重注在烈哥身上，不想烈哥因年邁體力不支輸掉了比賽。阿生很生氣，在烈哥面前數了對方，烈哥支開阿生，兩人起了衝突。保安走過來要趕走兩人，氣急敗壞的阿生與其扭打。這一幕被拳賽老闆查理看到，他見阿生力氣不小，便讓其試着打一場。火氣上來的阿生隨口答應。由於經常做苦力，阿生體能充沛，他雖沒學過拳擊，但俗話說得好，亂拳能夠打死老師傅。在烈哥的指點下，阿生竟然贏下比賽。查理大喜，他邀請阿生加入團隊，比賽獎金兩人對半分。阿生找到一條好出路，他欣喜若狂，來到貧民窟，
阿生想将此事与小陈分享，不想在暗处。阿生见到一打工仔向小陈提出陪睡要求，阿生为人传统，他怒氣冲冲地质问小陳：佢係啲咩人？佢喺上邊落嚟嘅。我哋同是天涯淪落人，淪落人？輪大米節啩？成班都係賤人！阿和啊你！第二天，小陳在王婆帶領下來到老李家中。老李住的地方不算富裕，但對於來自貧民窟的小陳來說，這裡跟天堂沒什麼區別。老李一眼相中年輕貌美的小陳，聽聞小陳有舊債，老李沒有疑慮，他讓王婆將自己心意轉達給小陳。首先，老李答應替小陳還債，並且每個月給小陳幾百塊零花錢，唯一要求就是小陳得給他生個兒子。老李年近60，僅有的心願就是有人替他傳宗接代。小陳得知老李願意幫他還債，每個月還有幾百塊零花錢，他心動了。王婆見小陳這表情，他知道這門親事已經8九不離十，他讓小陳乾脆今晚就在這裡過夜，以免來來回回浪費車票錢。小陳沒有拒絕，但老李這個屋子有個很大的缺陷。哦，哎呀，貴叔，張床咁窄，2個人點夠瞓啊？原來是小陳嫌老李的床只夠一人睡，這個問題可難不倒老李。他身為木匠，只用幾分鐘的時間就將單人床改造成了雙人床。看着坐在床上露出慈祥笑容的老李，小陳心中五味雜陳。畢竟自己才20歲出頭，而老李已經快60了，這歲數當他爺爺都足夠。但相比起這個貧民窟的日子，顯然讓小陳更加恐懼。晚上，小陳褪去衣服和老李睡在一起，這裡尺度太大，來個就不放了。之後的日子，小陳漸漸接納了老李，他開始試着化妝，以此討好年邁的丈夫。看着青春活潑的妻子，老李可謂喜上眉梢，只要是小陳想要的，他都願意花錢買來。看着新奇的彩色電視，小陳開心的像個孩子。老夫少妻的生活讓兩人幸福感充足。哇，笑，原來我老婆咁 fit 㗎小陳以為自己後半生就會這樣過下去，但隨着藝人出現，他平靜的生活還是被打破。一天晚上，老李帶小陳來看拳賽，台上一位拳手立刻吸引住小陳目光，此人正是阿生。看着阿生拼命打拳，小陳心中竟會跟着緊張。阿生被揍，他更是急得流下眼淚。在這一刻，小陳才明白，原來自己一直深愛着對方。阿生在台上看到了小陳，女人的眼淚激發他的鬥志，本已落入下風的他突然爆發小宇宙，打倒對手，贏下了比賽。回頭看向台下，小陳已經不在。幾天後，小陳為感謝王婆，特意帶了禮物回到貧民窟，將東西送給王婆後，小陳聽到一稚嫩的歌聲，從窗戶看去，是一小女孩在洗衣服。小孩身穿小陳不要的舊衣服，唱着和他年紀不匹配的情歌。王婆告訴小陳，小孩和他一樣，也是偷渡過來，因為沒錢買衣服，所以自己就拿小陳的衣服送給對方。走近小孩，小陳與其對視。小陳在女孩身上看到當初的自己，這畫面將他嚇得不輕。自己好不容易才過上正常人的生活，他可不想將往事回憶。走在街上，小陳偶遇到了阿生，或者告訴小紅，這些日子他一直忘不了小陳，一直在尋找他。小陳不願違背內心的意願，其實他也一直心繫阿生。兩人走在昔日分手的街道，各自訴說着如今處境。聽到小陳要給老李生兒子，阿生沒有像上次一樣對待小陳，因為他知道像他們這類人根本沒得選擇。小陳答應阿生，自己給老李生了兒子後就會回到他的身邊，到那時候他們就可以正大光明的在當地生活了。兩位年輕人的話可能有悖倫理，但他們卻是發自內心。像他們這種人，為了在異地生存，只能將道德拋之腦後。為了以後能夠養活小陳，阿生開始拼命訓練拳擊，而小陳有了愛情的滋潤，他對接下來的生活充滿信心。子彈在香港出生，擁有合法居留權利，特此證明。只要在本地出生，就能成為合法公民，就算是一顆蛋也是如此。現在的小紅只需給老李生一胖兒子，也能夠永遠留在這裡。雞生蛋，女生子，不得不說，這個畫面非常耐人尋味。小紅和阿生是否能夠如願，在異地過上普通人的日子？由於時長原因，雷哥將電影分為上下集解說，等不及的兄弟可以去看看全片。記住一定要看未刪減版本，因為這部電影是女神鐘楚紅從影以來
尺度最大的一部，千万不要错过。好了，今天的老港片就到这了。我是一个要讲完所有经典港片的解说，喜欢雷哥的话麻烦点个关注，我们下次再见。